你好，很高兴又遇到你，欢迎你来到王斌的新世界，我是王斌。今天的节目呢，想就当地时间4月2号在俄罗斯的圣彼得堡发生的咖啡馆爆炸事件，再和大家做一个续谈吧，就是和大家继续再聊一聊。因为呢，到目前为止，整个事件的相关具体情况还不够明朗，所以在此也不做过多的评论。当然，我们也不站立场啊，只是在内心的深处啊，对26、7岁这个年龄感到非常的震惊，因为在这个年龄当中，在很多地方还有很多青年人躺在家里啃老。可是呢，在有些风起云涌的环境当中，26、7岁的年龄却也能够给世界带来一声轰然的巨响。那么关于在爆炸当中身亡的这位俄罗斯的军事博主塔塔尔斯基啊，在上一期节目当中也和大家聊过他的相关情况。据说呢，此人在2014到2017年的时候，曾经作为一名军人在乌东地区参加过对乌克兰的战斗，后来呢，成为了一位军事博主。他的立场和观点呢，是坚决的支持俄罗斯对乌克兰的军事行动，不仅仅是支持啊，可以说是态度非常的激烈，甚至达到极端的程度啊。在这里啊，我给大家读一段，这是俄罗斯的地方媒体整理和搜集出来的塔塔尔斯基在俄乌战争期间他的有些言论，当然很多啊，没有时间读太多，我给大家读一段啊，为了表示准确，我给大家读，这样不会出错啊。他曾经说：“我们要拿下整个欧洲，让它像狗一样趴着屈服。我们背后有俄罗斯，有核武器，有军队，有动员。我们会绞死所有人，会打败所有人，会抢劫所有人，一切都如我们所愿。”啊，这是俄罗斯的媒体 MO 所整理出来的啊，它的相关的情况，就是他的有些言论啊。那么这位塔塔尔斯基啊，他有56万的粉丝。哎呀，一提起这个粉丝的数量，和有些地方的大 V 相比，动辄就2、3千万啊，简直也是有点小巫见大巫了。接下来再说一下在爆炸现场啊，这个应该叫嫌疑人吧，现在就是这位26岁的俄罗斯女孩托雷波娃。她现在呢已经被拘捕了，而且被关押在一间公寓当中。在网上我看到有一张照片，她穿的衣服还是那天在现场的，是一样的，下面的裤子和里面的衬衫，只是那件长长的外套啊不见了。应该是2只手啊，好像是被反扣在暖气管子上，坐在地上。他在离开了爆炸现场以后呢，曾经到过他的一个好朋友，叫德米特里，到过那个女孩的家里。那个女孩是27岁啊，那要是按照我们现在常说的，是不是闺蜜啊？啊，所以说呢，那位叫德米特里的27岁的女孩，目前呢也被拘捕了。再有呢，就是在上一次的节目里啊，和大家说过，有人还传闻说当时抓的呢是这个托雷波娃的姐姐。真实的情况应该是这样，这个报道有了，就是警方呢马上到了他的家里，将他的母亲、继父和他的姐姐都分别带到了警察局里去传讯。可能这是有人看到了啊，他姐姐，所以说误以为可能是他呀。这样的一个情况吧。还是有媒体说当天呢，这个托雷波娃曾经买过一张从圣彼得堡起飞的机票。有人说呢，他可能想去到土耳其，然后到格鲁吉亚，也有人说他可能想到这个乌兹别克啊。总之呢，他是没有到机场啊。关于整个的事件呢，我刚才说过了啊，具体的细节啊，真实的背景我们现在还不清楚。但是呢，总之这个世界上出现的很多矛盾啊，甚至很多战争，都是来自于善良和邪恶之间的一种对抗，一种战斗。所以呢，在节目的最后啊，我写了这样的一段话啊，我也继续读给大家听。太阳照好人，
也照坏人。无论是美丽的天使还是丑陋的魔鬼，也都会在瞬息万变的轮回里相遇。其中或高贵或邪恶的判断标准，永远掌握在正义的手里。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再见。